台湾著名催泪导演罗灿然执导，实力派演员姚谦宇、李威、赵文轩、申敏熙、李泰领衔主演的电视剧《好妻子》近日在昆山举行了媒体探班活动。剧中李威扮演的是帅气的咖啡店长林天明，永远是女主背后的拯救者。虽然暖男魅力无限大，不过李威还是在采访时被好搭档姚谦宇大方爆料，原来李威在剧中分分钟变身撒娇王，释放各种浪漫因子，于是这调侃肯定也是妥妥的。特别是随性的一个人，嗯，就比方说我们剧里边老有李威，那个角色各种撒娇浪漫哈，然后撒娇浪漫的时候，比如说一朵特别难看的小菊花，他会特别隆重的用一种特别隆重的方式先藏起来，然后用一个很帅的姿势，就是出其不意的就是送给你，然后那花特别难看，然后他还特别帅玩的，然后你会觉得其实有营造了一种特别喜剧的效果，就是他跟我在这个戏里面的角色是互换的，就他在生活中像个女的，我像一个男的，他撒娇都是他是这样的，回去吧，是吧，对，他一般都是这样来表现他对我的这个，对，就是依恋吧。虽然该剧是一部强情节的虐心情感大戏，但戏外剧中的主演们却是欢乐多多，甚至还在全剧组掀起了健身热潮。据说李泰每天回房间都要雷打不动的健身，受此影响，李威这身材也是越练越好了呢。而且都是半夜哦，你知道，很大声的嘣这样一声，我想哇，这酒店会不会塌了？后来我才知道是李泰，你知道吗？每天在房间里就各种健身器材，然后他因为你知道健身完之后就直接砸地，就是因为很重嘛。他就往地板一丢，你知道，后来已经习惯了。这个酒店就每天都是半夜蹦蹦，然后我在想，这酒店有一天那个楼板会塌下来的，你知道吗？它的刺激啊，然后也看到千羽姐每天都是在各种跑步啊，看一下怎么运动的多少步数啊什么。然后其实我这个戏里面虽然就是大家都比较辛苦，但是我觉得这个戏对每一个人来说赚了健康。反正这一阵子也是我大概都活这辈子活到现在最壮的时候了吧，反正现在至少敢脱衣服了。此前李威与姚迪的恋情若隐若现，虽然李威曾大胆示爱姚迪，但女方却始终没有任何回应。如今再谈及感情话题，李威明显不愿多聊，只透露目前会以工作为重。反正人都会长大的嘛，我小时候是属于那种依赖型，就是在外面特别强，然后回到家可能跟女朋友相处就特别像小孩这样。但我觉得现在年纪也大了，也长大了，现在就是觉得男人就是应该要照顾女人，不管任何事情都应该要成为可以被依赖跟那个特别靠得住的那个对象这样。对，这个跟年纪有点关系。戏外现在就还没有特别的，没有什么特别，反正还是在主要在工作上面吧，反正放了更多的心力这样。就是有想要追的姚迪，现在也是没有下文了吧？是，反正那个我都已经回应过了嘛，之前有一些媒体采访我也说过了，现在反正就是一切还是以工作为重，这个戏还没杀青呢，我们还有几天的时间，所以现在也没什么心思想其他的。